谢谢你，谢谢。
敬您。快准狠啊哒！谢谢您。是以往的我充满怒愤，无故与指责，积压着满肚气不忿，对谣言反应甚为着紧，受了教训，得了书经的指引，现已看得透，不再自困。但各有分数，不再像以往那般笨，没泪痕，痛快笑着行。Love is over， 请你不要再提起。